停在路边轿车被一大片芒果树枝砸中，后照镜断了一个。这里是南投埔里中心大学实验林旁边的马路，疑似因为前阵子下雨造成紧邻马路的芒果树树枝掉落砸毁车辆。之前有啊，然后他这次又砸下来了。对对对，他这次又砸了一次啊。那你觉得？我觉得应该要砍一些掉吧。一样是紧邻马路的位置，实验林上个月才发生地轮桃树落果砸坏路边停放车辆的玻璃。居民认为管理单位事后没有好好改善，只放上护栏，还贴出请勿停车、请勿靠近、后果需自行负责的告示，很不负责任。如果有国赔的事件发生，公所会受理。那么也会向这个管理单位来进行求偿。公所说将会发文给中心大学，要求对方尽快修剪树木，善尽维护和管理的责任，避免未来又发生车被砸甚至行人受伤的意外。我是警务连张军、周大祥南投报道。晚间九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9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